把猫放洗衣机里搅了，它也不会告诉你的这几件事情。第一，千万不要给它喂西瓜，西瓜水分充足，不光解暑还利尿。第二，千万不要喂西兰花，不然抵抗力太强了，几乎都不生病，你让人家宠物医院还怎么赚你钱呢？第三，千万不要喂红薯，不然这些软便呀、拉稀、消化不良的问题全都没有了，家里的益生菌也用不上了。第五个，千万不要喂南瓜，不然它不掉毛了，你想薅呀都薅不下来，连泪痕都没有了，牙齿还白得发光。第五，千万不要喂熟鸡蛋，因为蛋黄里面含有丰富的卵磷脂和这个营养元素，你常给猫咪吃这些，那些商家的美毛产品还卖给谁呢？另外，60个养宠人59个都不知道藿香正气水在养猫过程中的妙用，宠物店和宠物医院绝对不会告诉你的，让你知道了他们还怎么赚你钱呢？如果有缘刷到这个视频，你一定要收藏起来，因为接下来我要分享的养猫经验呢，让你养起猫来省钱又省心。第一个妙招，天气越来越热了，猫窝和狗窝附近老是有苍蝇啊、蚊子飞来飞去，咱们可以把棉签插进藿香正气水里面，摆在猫窝、狗窝旁，蚊子直接绕道走，还可以加到水里面混合成喷雾，然后把它喷在猫和狗的身上，蚊子再也不敢靠近猫咪了。第二个妙招，随着天气越来越热，经常带猫咪出门的可要当心了，猫咪和狗狗中暑的风险也高了起来。要是猫咪不幸中暑，马上把它泡到温水里面，再喂上1瓶藿香正气水，接下来用酒精擦拭它的皮肤，一套操作下来呢，很快就能缓解过来了。第三个妙招，猫咪肚子受凉或者是积食就容易拉肚子，这时候不用着急跑宠物医院，给猫咪喝一点藿香正气水就能轻松解决了。最后呢，如果家里的猫猫狗狗频繁出现抓耳挠腮，经常啃咬自己的身体，蹭墙啊、蹭沙发，甚至拖着屁股在地上开小火车，严重的还会没有食欲、不想吃东西，出现呕吐、拉稀这些情况，这都是猫猫狗狗体内体外有寄生虫的信号了，它们正被虫子咬得非常的难受，千万别再傻乎乎的往宠物医院跑了，驱一次虫最少要你100-200。今天我就教你一个在家里面轻松搞定的驱虫方法，每次只需要1-2块钱就能驱除猫猫狗狗体内体外20多种寄生虫，就连这个未成熟的虫卵和幼虫也能消灭掉。它就是很多养宠大户和宠物店都在用的惠利净，一瓶是100片，一次1片，1个月给猫咪吃上3到5天就可以了。奶香口味的，猫猫狗狗都爱吃，而且它是植物提取的，大猫呀、小猫、怀孕的猫猫狗狗、哺乳期的猫猫狗狗都能放心使用，不会有驱虫后的不良反应。我把这个惠利净呢放在我的主页橱窗了，家人们可以点开我的头像就能找到了。学会这些妙招呢，别忘记了转发给你身边养猫养狗的朋友，他们肯定用得到。